上车，来不及了！不行，我男朋友还在里面。林金，你是组长，你有责任救他，你快去啊！最后说一次，快上车！你居然拽我！林金，你还是不是男人？那是我男朋友，你就这么冷血，见死不救，你配当领导吗？大家都看看，他就是各自私自利的懦夫。今天他能不救我男朋友，明天我们任何人有难，他都会抛弃我们。跟这种人，只有死路一条。开车！等等，别走，带我一起啊！求你！当一时，我就是不忍心带人去救她那躲在便利店瑟瑟发抖的男朋友，结果呢？她男朋友已经变成了丧尸，帮我为了推开我，被丧尸扑倒，这一时不会了。林哥，咱们现在怎么办？虎子，去找赵卫国。找赵卫国？那老滑头是不是太危险了？咱们是军工厂人，只是这丧尸来的太突然了，根本来不及准备。车上都是零件，防身的东西不多，真正的武器弹药都在赵卫国押送的那3辆重型卡车上。当一时，没有话语权的我带人去了，只能帮他买命，最后惨死在赵卫国的冷枪之下。这一世，这个仇也必须报。好。看看，这都是硬家伙，跟着我赵卫国才有活路。嘿嘿，卫国哥，您可真英雄，哪像有些人啊，关键时刻屁用没有。大意是，这个女人在末日来临后疯狂地勾引周围的男人，我没有搭理，她就一直挑拨离间。赵队长，我们是从厂里逃出来的，没有武器，我们需要装备。哟，空手就来要装备，当这儿是慈善堂呢？赵哥，这种累赘咱们可不能收。听你的，宝贝。林金，想拿家伙得干活。看到街对面那个五金电煤，里面应该还有工具，去把那些丧尸清干净，把东西搬回来。好，希望我们回来的时候，赵队长说话算话。装什么装？以前在厂里不是挺清高吗？现在落难了还这副德行，看我不整死你！哼！林哥，赵胖子每次让我们去最危险的地方，这死胖子是想整死我们呀！不急，机会就快来了，再过不久尸潮就要来了。上一世，为了守住这里，我差点没命。林大组长，这几天累坏了吧？早点认清现实，跟着赵哥好好表现，说不定我能帮你说说好话哦。不用，麻烦让让。他居然一点反应都没有，难道是我不够有魅力了？不可能！丽丽姐，别跟这种不识趣的人生气，赵总还在等您呢。滚开！臭男人没一个好东西。赵哥那个林金，我看他眼神不对，肯定不服您，得狠狠敲打。放心，宝贝，他那点人翻不出浪。明天我带人去检查西边围墙，你多盯着点就行。尸潮还有2天就从西边来，赵卫国，你带人走得越远越好。林姐，别躲我，赵哥明天要去西边，很晚才回。我知道你委屈，要不我们说说话，明晚仓库没人，我们好好聊聊。那就这么定了，明天晚上等他走了，我等你哦，别让我失望。这一世可多亏了你了，让我省了不少事儿。刘三哥，丽丽姐说有急事找你，让你快去。真的？他找我？对呀，就那边小仓库。既然是嫂子要我去，那我就必须去一趟了。我带你过去吧。哼，这2个人早就勾搭上，这么难得的机会，他怎么舍得放弃？嘿嘿，林哥果然料事如神，这刘三一听张丽丽全身都憋不住了。哎呀，肚子好疼。三哥，你先去吧，我去上个厕所再来。好，那我先去看看嫂子有什么吩咐，你忙完了过来。哼，狗男女，你们好好快乐吧，爷不陪了。
其他的武器都不要，只要军用卡车上的，你马上去点火，我们准备出发。好。不走了。林静，他骗了我，他耍了我。完了，赵总会杀了我的。谁干的？老子一晚上不在，家被偷了。赵总，不关我事啊，是丽丽姐，她昨晚让我去小仓库找她，说有事儿。赵哥，他血口喷人，明明是他擅离职守，还想把脏水泼我身上。我昨晚一直在房间等您回来，心里怕极了。张三，我知道你一直对我有想法，但我心里只有赵哥。你怎么能为了脱罪这样诬陷我？你的良心呢？你胡说，明明是你！闭嘴！狗东西，看守不力，丢了老子的命根子，还敢冤枉丽丽！你总给我打起精神，加强警戒！临近的杂种肯定没跑远，听我走！林哥，这些家伙真带劲，咱们现在可算鸟枪换炮了。别高兴太早啊，炮换好了，戏也该开场了。差不多了，前世就是今天上午尸潮出现。赵卫国，你的好日子到头了。木三，上车，我们靠近点。好嘞，林哥，咱们去捡啊！不是去接受遗产。开火，挡住他们！所有人上围墙，加入刺眼！快打死他们！你们怎么这么没用？赵卫国，你不是说这里很安全吗？你不是有枪吗？贱人，吃老子的住老子的，现在怪老子！再好色，老子先毙了你！兄弟们，上车，快从东边冲出去！是，姐夫们，别丢下我们！带我走，求求你，带我走！里面的人听着，我们是救援的，丧尸清理的差不多了，安全了。想活命的自己出来。真的没丧尸了，赵卫国他们跑了。赵卫国跑了，我们来了。这里现在由我接管，这里有超市，有还没被完全破坏的物资。愿意跟我一起重建这里，找条活路的留下，只想等死的死遍。赵卫国，你逃不掉的，而这只是开始。这里是永汇超市避难所，我们有坚固的工事、充足的食物和药品，所有幸存者都可以前来寻求庇护，共同重建秩序。重复，这里是永汇超市避难所。林哥，都按你说的，动静弄到最大，可咱们真在这儿等赵卫国。对，他丢了这个据点，绝不甘心，以他的性子，一定会回来看看。哼，老哥，听着广播，临近那小子混得挺狂啊，还招人，抢了老子的东西，占了老子的地盘，还敢这么嚣张！今晚就今晚，趁他们招来的人心不稳，咱们摸进去，杀光，把东西都夺回来。明白，今晚让他付出代价。所有人最后检查，10分钟后从东侧隐蔽出口依次出发。明白，收到。好。巡逻的人都没几个，肯定都去安抚新来的傻帽了。天助我也！跟老子冲进去，见人就杀！赵哥，太安静了，怕什么？走。鱼儿已经上钩，
是时候结束这一切了。糟了，中计了，有炸弹，快跑！走吧，这里彻底结束了。赵卫国前世的债清了，但末世的路还长得很。大家在这里休整一下。他们有吃的，还有枪。同志，分点吃的吧，孩子要饿死了。我们不是慈善机构，有枪不保护老百姓，有吃的见死不救，你们还是人吗？大家评评理！交出来！我们这么多人，他根本不敢开枪。就是有枪不应该保护我们吗？交出来！吃的交出来，枪也交出来！道德绑架、抢物资、煽动暴乱，末世三大取死之道，你占全了。还有谁想试试？是我的子弹快，还是你们的道理快？现在听好，我只要有用的人，觉得自己有用的站出来。我是医生。我学汽修5年，跟我走，守规矩，只要有贡献就有饭吃，不想走的可以留下。我跟你走。不能走啊！你们走了，我们老弱怎么办？这是他们自己选的，我并没有逼迫他们。胡子，带他们上车。好的。末日世界，心软一次，死的就是自己人。林哥，粮食见底了，最多撑1周。长期流动不是长久之计。我们得拿下前方的献粮库，那里有供给整个县城的粮食储备，拿下它，我们才有活路。林哥，我就是从那地方逃出来的，那里现在丧尸怕是海了去。那里是员工密集区，丧尸爆发的时候就是重灾区，几个月过去，聚集的只会更多。林顿，你说怎么干？粮库必须打，这是我们唯一的活路。怕的，现在可以拿点吃的走，留下的，明天跟我去拼一把。硬冲是送死。王虎，你开那辆旧卡车，后面绑上所有空油桶，装满沙土，弄响点，绕着外墙开，把尸群带离西门。明白。陈大康，带人在西门那条废沟里倒上我们所有的汽油，等尸群被引过来路过时，听我信号点火。张明玉，你带2个人，等火烧起来，丧尸乱了，想办法从西门那个破口进去，目标主控室，关门落闸。我带剩下的人掩护你们，清理漏网的。是，林哥。王虎，马上给大家分发武器，准备战斗。跟我来呀！点火！疯人，把丧尸都杀光！迅速进入粮仓中控室，打开备用电源，关上大门。该死，地太滑了！李强，林哥，我被丧尸咬了，没救了，对不住拖后腿了。你们快走，别管我。找到了，备用电源。
兄弟，走好。这就是末日，没有重来的机会。从今天起，这县粮库房就是我们的新家。都给我打起12分精神，守好它，活下去。小伙子们，把修好的播种机开出来，慢点，注意别碰门框。好嘞，陈叔。林哥，这老家伙又能用了。今年秋播，咱们能多开50亩地。看起来今年的收成稳了。大家都拼了劲，不会辜负的。人口统计到217了，新来的里面有4个懂基础医疗的，2个老农，1个电工。基础卫生制度必须尽快推行，不然一旦有疫情，外伤药消耗很快，抗生素见底了。你定规矩，我让人执行。林哥，这几天我们把咱军工厂的老设备也搬过来了，过几天咱们兵工厂就可以开动了。林哥，东北方向大概70公里，我们的无线电这2天断断续续收到同一个信号，内容就重复2句：这里是铁壁，寻求联系。铁壁名字挺硬，就是不知道人是硬是软。派个侦察队去看看。不单是这里，西边老周头他们昨天打猎回来说，在30公里外的废弃国道服务站看到有新鲜的车辆改装痕迹，还有北边尸潮之后还活下来的人，要么像我们一样找到了固定的避难所，要么就是掠食者，我们得搞清楚谁是邻居，谁是恶狼。车子检完了吗？全部搞定，油也加满了。好，再强调一遍注意事项：保持无线电静默，除非紧急，眼睛放亮，重点是观察对方人数、装备。不要接触，安全第一。明白。林队。家里不能松，从今天起训练量加倍。新来的无论以前干什么，都必须学会用枪。是，林哥放心，我会亲自操练。林哥，孙毅他们发回信号了，非常紧急，他们可能被发现了。在哪个位置？信号很差，最后听到的声音是铁壁有重卡，很多人不是善吃，然后就中断了。孙毅经验丰富，如果他被发现，说明对方很警觉，或者早有准备。通知王虎、陈大康1级戒备，召回所有外围巡逻队，准备救援小组。是。粮库的朋友听得见吗？我是铁壁厅的老雷，你们的人在我这儿喝茶。另外捎句话给你们管事的，北边的疯狗带着200条恶犬，闻到你们粮仓的味儿了，是联手炖了这群野狗，还是等着被啃骨头？给个痛快话。老雷，我是粮库林金，报个地方面谈。爽快，明天正午黑石峡口，只带1辆车，3个人，多一个茶就没得喝了。一言为定。孙毅他们暂时安全，但新的麻烦可能更大，准备一下。明天我去会会这个老雷，家里交给你们了。林哥，太危险，万一末世里没有绝对安全，要么找到盟友，要么被敌人包围，这个险必须冒。林记，你的人完璧归赵，之前扣下是为了安全，见谅。现在能说正事了。我的人在鹰嘴崖观测到100万级尸潮南下，最慢1个月底黑石峡。这么大面积的尸潮，我们根本守不住。你们粮库的名声我听过，很多过来抢粮的都给你们灭了，都说你们那里有真家伙。尸潮面前，要么抱团活，要么各自死。我想带人并进来，但得先看看你的底气。最近南边不太平，另外疯狗那帮杂碎也在南窜，他们烧杀抢掠无恶不作。你的粮库现在是肥肉，恐怕也是被他们盯上了。哼，肉够肥，但也看他们牙口能不能吃得下我了。我带了183条汉子，熟练工、重卡车线、水泥钢材，你能给什么？到了，自己看。林哥，这边。林哥，咱们现在子弹线日产1000-2，步枪5件10支。林老大，我服了！
这末日里头竟然还能搞出军工产线，野兵183人，从今天起听你号令，说怎么打就怎么打。不急，咱们还得先收拾疯狗。况且，光靠我们400来个人抵抗这100万丧尸也不太容易，还得把周边的活人都收编过来。说梁国的怂包在这修墙，笑死人了！修墙挡丧尸，不如修好饭等着老娘。粮食、武器、女人，全给老娘交出来，不然把你们一个个扒皮点天灯！快跑啊！红狗帮来了！给老娘追，淹死他们！停车！有闸！开火！手雷，散开！怎么可能？他们哪来这么多机枪啊？大姐，中计了，快撤！跟他们拼了！那辆车后一个不留。放下武器，举手出来，投降不杀！想活就留下来修工事，打丧尸，以前的事一笔勾销。要么一起活，要么现在死，没有第3条路。所有人打散编入工程队。疯狗团灭，我方轻伤2人，缴获车辆11台，破枪43把，火箭弹消耗6发，机枪子弹消耗大了点，库存还够。做得好，疯狗这块石头搬掉了。明天开始，派精锐小队向更远方向搜索幸存者，把尸潮的消息和黑石峡防线告诉他们。愿意来的，我们欢迎。医疗物资需要补充，特别是止血和抗感染的。老雷，这是你安排人去搜。王虎，加紧训练新人，没时间了。是。扫清了绊脚石，接下来就是和100万尸潮正面分个生死了。林老大，这枪别说丧尸，拿炮轰都得费点劲。多亏雷哥你的人来得及时，材料也给力。林队，北面观测点确认，肉眼可见的移动黑线，100万尸潮最晚后天抵达。该来的总会来，我们修的墙，等的就是这一天。准备战斗！自由开火，阻止他们靠近！哥，不能这样杀了，尸体越堆越高。停止射击，用燃油烧。燃油消耗太大，陈大康说子弹生产线也停了，材料耗尽，现存弹药照今天打法，最多撑1周。我们的战术从根本上就错了。错了，我们总想杀光，但杀得越多，尸堆越高，反而是帮他们攻城。我们的优势是这堵磨了3个多月，用混凝土搅出来的墙，和墙里能吃3年的粮，不是跟他们拼弹药。苏医生，您的报告再给我最明确的结论。丧尸是极低代谢的活死人，完全无食物摄入的情况下，不超过3个月内就将能量耗尽，彻底饿死。听见了吗？我们不需要杀光他们，我们只需要守住，让他们吃不到东西，等着他们自己饿死。这是一场持久消耗战，停止浪费弹药的远射，就让他们在外面交吧，不管了。明白了。但如果我们不打丧尸，时间长了，城里人心可能会有变化。所以，下一站在墙内。听见没？没子弹了！林金要让咱们跟丧尸大眼瞪小眼，活活困死。他想当皇帝，咱们都是陪葬的奴隶。跟我走，才有活路。他说的对。来，跟我冲啊！放下吊桥，冲出去，抓住他！老爸，行动结束。林金，你独裁，你让我们等死！手下去弹尽粮绝，
大家一起变丧尸，有种放我们走！怕资源不够，怕城破人亡。但今天我要告诉你们2件事，是基于苏婉晴医生长达数月的研究。第一，丧尸并非永生，他们是代谢极缓的活死人，依靠本能进食维持最低活动。如果长期无法获取食物，他们将因能量彻底枯竭而死亡。第二，全球人类存活率很可能已低于1/1000，城外不是家园，是更广阔、更密集的尸海，突围没有活路。假的，都是骗你们等死的。恐惧我懂，但恐惧救不了命。这堵我们一砖一瓦用3个月建起来的墙，和我们亲手种下的粮，才是我们活命的根本。突围，外面是尸海。但有些人只想把所有人拖进地狱。从今天起，梁城只有一条心，守住我们的家，等待必胜的黎明。人心不能散，这场漫长的仗才刚刚开始。林哥，现在咱们不开枪了，用这种长杆给他推开，几乎没有什么消耗。但人关久了会出别的问题。城里最近怎么样？不太好说，要不我带你去看看吧。这里看着和平，其实空气都拧得紧。别被表面骗了。喂，别乱跑，想摔死啊！快点，别让人看到。困太久了，大家看不到希望。要不要抓几个典型，震一下？光靠压不行，也给大家透口气，找点念想。把第一批熟的新鲜瓜果都拿出来，全城聚餐。再搞点拔河、射箭比赛，奖品用额外积分。你这会不会太浪费了？我看行，线绷得太紧会断，得让大伙儿觉得咱们不光是活着，还有日子要过，得让大家看到希望。最近找我倾诉压抑、失眠的人越来越多了。就这么定了。王虎，你负责组织。老雷，治安不能松，尤其盯着点私下交易和牢骚太多的。我们约到真久违了。是啊，哪怕只有片刻，大家都忘了围城的压抑。这办法有效，但只是止痛药。我知道，所以另一件事你得抓紧。看，这是3个月前的丧尸组织切片，这是现在的，细胞活性衰减了70%以上，代谢近乎停滞，其实已经接近于死亡状态了。看来这场胜利我们快要拿到了。这个波段绝对不是人类设备，而且根本也不和我们沟通联络。我们被丧尸围困半年，已经很长一段时间没有和外界接触了。外界可能正发生着天翻地覆的变化。观察范围内，最后10几个还能挪动的，10分钟前也彻底不动了。外面静了。真死光了，王队，真死了，这次是真的死了。结束了。我们活下来了，太好了！太好了！谢天谢地，大家都还在，听到了吗？城里的人也在欢呼，这是我们赢回来的未来，梁城平安了！大家安静一下，我来宣布另一个好消息。根据最新统计，在围城期间及解围后这2个月，我们梁城共有37个新生命诞生，总人口现在达到657人。听着这娃娃哭，比听丧尸将舒坦1万倍。是啊，这才像个活人的地方。1年的提心吊胆，1年的坚守，我们赢了。今天不光是开门，是迎接我们的新生。我宣布，开城门！水好凉，我来试试。看到他们的样子，值了。外面的世界并没有辜负我们，以后的日子会更好。
这种真菌颜色和形态没见过，需要检测。我看明天就能开始向外探索，先把东边那个旧农机站摸一遍，看有没有能用的零件。南边那片林子也可以看看，木材资源应该不错。等等，之前那些奇怪的生物信号，现在变得清晰多了。看来世界确实不是我们记忆中的样子了。慢一步，前面有动静，那是树人族。